弟还好吧？哎呦，哎，你要坐我这吗？嗯，我很暖，我帮你弄。厕所冲了吗？没有。我们啊，你去帮他冲一下厕所吧。啊，你去帮他冲一下厕所，这我帮他弄，这我帮他弄。啊，去吧啊。对呀、啊，你去帮他冲一下吧。真的，哎，你干嘛？啊，你要喝吗？嗯。嗯。我直播，我直播。啊，你可以，你刚刚那灯挺亮的，再搞亮点。不好看吗？不好看。真的吗？挺好看的。你刚才没回答我。回答什么？回答什么？你看我怎么样？来，挺漂亮的。搞充电器。咋了？我这有，这有充电宝。忘了什么？他喝多了。你干嘛呀？他喝多了。宝贝，你要不要坐到这边来？我不要。坐这边来嘛，我好照顾你啊。他喝多了。坐这里来吧。嗯。啊？过来嘛。我坐这一样的呀。没关系，坐这里来嘛。你干嘛呀？没事，他喝多了，那就让他就在这里待着吧，没关系啊。那你坐这里来。啊？那你坐这里来。好。那你有点头疼。我们还没跟你介绍这个宝贝，他是我男朋友。你是他男朋友吗？要犹豫的吗？是吧？是吧？是是，什么意思啊？是，生气了就是了，刚刚就说好像是我在，因为我在想，因为我还没跟你表白啊，对吧？还没有正式说你是我女朋友，你是我那什么，我们正式在一起啊，什么之类的，这我都没说。你在哪里认识这么帅的小哥哥？你都没有跟我说。也是不久了，然后就一见钟情了呀，还没来得及跟你介绍。他跟我男朋友长好像，你知不知道？你男朋友长得很像吗？对啊，不觉得呀？哪里像啊？你是因为喝多了吧？真的很像，看谁都像你男朋友是吧？你不是要跟我表白吗？没表白，我什么人要跟你表白？你刚刚说的呀。我没说要跟你表白啊。你都不表白，人家都觉得你是还没有主的我。我没，这个天时地利人和都没有啊！那改天再说，改天再说。啊，你不要戴口罩了呀！来，不要戴口罩了呀。你要化妆了吗？化妆了。化妆你就摘了呀。啊，你摘了吧，摘了吧。他像你男朋友是吧？嗯。哪里像？眼睛像？哪里都像，你又不是没见过。他不是总给你发信息吗？他哪有给我发信息？没有吗？没有啊，我都不喜欢那种类型的。那你男朋友找的都跟我前男友很像？那只是巧合好吧？人家都说哪有那么多巧合？闺蜜长得像，然后越长越像，那找个男朋友肯定就有时候就会、是啊、会有一点点类型雷同而已，并不是照着你男朋友长得。找的好，那我是男朋友，都说是啦。那你做个小老公？哎，玩笑开过了就怎么啦？是不是姐妹啊？是姐妹啊。那怎么啦？他是你老公，做小男朋友不行吗？不行。你觉得男女朋友可以共用的吗？我都跟你说各种话了，我们关系再好，女人如手足，男人如衣。啊？什么？女人如手足，男人如衣服。对。好啦。但是你除外。我笑的啦。但是你除外。过来。没有跟你抢。你过来嘛。我是说，外面的，你不是。那我就不是男人咯。不是，你是
我那个跳动的心啊。你刚刚那意思就是说我不是男人咯？不是，你是神仙一样的男人，是我的心动终结者，是我的心动男嘉宾。怎么又是你男嘉宾啦？哎，开个玩笑嘛。那好吧，等一下不要乱开玩笑了哦。嗯，干杯。哎，我好像在你那个 i 八上面落了那个什么那个神器，就昨天那个 WiFi 那个 WiFi， 你帮我去拿一下好不好？你是不是故意支走我的呀？哎，我就在旁边，我能故意支走你去哪里？你帮我看一下，在不在吧？找一找。那你们小心点啊，保持距离啊，不能超过这瓶酸奶。几天吧。几天？对，就是我跟他就感觉还挺好的，就感情也不是特别的。你觉得他适合你吗？先相处着呗，是吧？先相处着呗。我觉得他这种性格不是很适合你。为什么？那你觉得怎么样性格比较适合我呀？比如我这样的。不是吗？你觉得呢？我觉得可相处一下吧，再说吧。考虑考虑吧，先考虑考虑吧，兄弟们。啊，好冷啊。冷吗？你没穿衣服啊，肯定冷啊。那不是找姐姐你去拿吗？给你拿过来了。啊，什么？你不是要那个 WiFi 卡吗？有没有喝的东西啊？喝的东西啊？你要喝什么？你酸奶我能喝吗？喝我的，我帮你弄。哦。我跟你是喝多了是吧？没有喝多，我还能喝。你还要喝酒吗？今天晚上可以去我家喝，我家有很收藏了很多名酒。喝。红酒去吗？去啊，想喝是吧？不要喝了，等一下去他们家喝红酒，让你喝个够。先让他缓一下嘛，要不要喝我这个？我看他喝多了嘛。没有，我刚感冒了，我不想传给你。那你给我喝了？你感冒你给我喝了？我现在又不感冒了，那我领着。啊，好，我帮你啊。那手不方便，我来吧。我手不可以，我手可以你瓶盖，还可以你头颅的。好喝吗？嗯。你跟男朋友怎么分手的？你没跟我说吗？你心里没有？啊，你跟你男朋友是怎么分手的？我也想知道。我真不知道。啊，我也想知道你跟你男朋友是怎么分手的。啊。他劈腿啊。劈腿。哦哟。美人鱼啊。他之前不是还给你发过很多次信息吗？都是很无聊，我都没理他，你都知道的呀。那你们有见过他吗？见过的都是你在场啊。哪一次我们三个人不是一起的呀？他给你发信息我不知道啊。他说他直接当着你的面发的呀。信息内容我就不说了。真没有。真的。我们之间这种关系对不对？轮着去抢一个男生吗？而且再说我有男朋友了，我有男朋友怎么可能会跟你男朋友什么瓜葛呢？对吧？你想多了。他劈腿、啊、真的不是我，你相信我，我跟你这么要好对吧？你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，除了他。哎，不会跟你抢的啊，相信你。相信我啊，那我们就干一下，等一下去你家喝吧，好不好？嗯，可以，没问题，可以去我家喝点那个红酒，我们家有很多红酒什么之类的，是吧？要是有你们，如果说没有你们想喝的东西的话，那我在楼下再买点嘛，对不对？是吧？你买点什么野格呀，什么红黑桃 A 啊什么之类的，
是吧？她呢是我最好的闺蜜了。嗯，你给以后有什么好的对象，你一定要先给她介绍，知不知道？啊，可以啊。我喜欢你这样的。哦，我这样的。她这样类型。啊啊，类型啊，类型，类型，不要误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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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很容易吃醋的哦，你不要让我吃醋好不好？这种类型啊，你也知道。嗯。那你就找这种类型就好了。嗯，其实可以这样，就是我跟你讲，就是你接什么疤，你紧张吗？我不紧张，我本来天生就结疤呀，我说话本来就不顺畅啊。以前没发现啊，是不是？以前没发现是因为你没有太深入的了解我，要是深入一点了解我的话，你就知道其实我有很多缺点，其实我这人也不太好的。没有，在我眼里你都是优点。是吗？对。哎，你干嘛？你不要吐吧？没事吧？啊，没事吧？要不你要再给他喝点水吧，啊，喝一点水吧。嗯，宝贝，你刚刚是听了我话想吐还是真的想吐啊？嗯，可能你跟你男朋友没讲过吗？哦 ，sorry， 哎，我 sorry， 宝贝，我不是故意提他的，我不是故意提的。行，你赶紧给他找一个吧。这样吧，我给你找一个男朋友吧，你看一下这个男孩子怎么样，好不好？谁啊？一个长得跟我差不多的一个男孩子啊。差不多啊，就是对，差不多，差不多。为什么不行啊？是差多少？差的有点多。差的有点多，那更不行。我就喜欢你这样的。啊？他这样的独一无二。你先看一下吧，你先看一下吧，好不好？你先看一下照片啊。啊，确实我，哎，我手机呢？哦，在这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在。你得跟他好好挑选一下，别乱七八糟的我。嗯，放心，你放心，我怎么会给他看一下乱七八糟的样子呢？你看我男朋友多好，嗯，是吗，男朋友？你怎么不？对对对对，我确定周一过来啊，你跟车主说一下。我也帮你留意，给你找一个优质男，比上一个好多了。上一个真的太鸡贼了，你找那个渣男了。哦 ，OK， 我错，来，自罚一杯。我找，给你找一个跟我差不多的男孩子啊。什么？什么什么？我看一下，你开玩笑吧？不是我啊，不适合你吗？不要开玩笑吧，认真的。那这个呢？他叫邓晶晶。什么邓晶晶？他叫邓晶晶。邓晶晶，这叫黑不溜秋好吗？对啊，差不多啊，有什么区别吗？这是区别很大，认真的找一个。兄弟们有什么区别吗？兄弟们？找不到就找你了。有那么多兄弟们，介绍一个不行吗？啊，找不到就找你了。找我？我不能。找我吧，不能找他。好，你喝多了，你不要吐啊！你要吐跟我说。因为他长得太不认真了，这都是什么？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差很多啊！那我认真找一下。你等着，你现在可能喝多了。认真找一个。还可以啦，就长得还就是还可。哎，你喝多了。啊，正面照好吧，兄弟。正面照好吧，兄弟们，啊，说好了正面照啊，那跟我差不多，长得跟我真的差不多啊，有什么区别吗？怎么了？啊，怎么了？我想，你想吐啊？嗯，别这样啊，别这样，你再看一眼嘛，你仔细看一下，其实你会发现他其实有很多优点的，啊，你在开玩笑吧？没在开玩笑，不要开玩笑，挺帅的呀。我觉得挺帅的。你为什么？哎，你老给他看这些是什么意思啊？你看嘛。干嘛？能不能找一张帅一点的？真的帅吗？帅一点的，应该挺有实力的。对，真的吗？再给你做小的。实力单。我不要，我只要一个就好了。实力单身啊！好，我就给他给你找个正儿八经的，好吧？正儿八经，这次是不开玩笑了。对，不开玩笑的啊，真的是正儿八经了啊！好吧，兄弟们，啊，还有视频啊。有视频吗？啊，还有视频，你看。你找彭于晏吗？还有视频啊！再来，再来一下，再来一下，看一下啊！好，哎，你们这样我很不舒服，好猥琐，看得很不舒服。哎，给你看，给你看，你我给他看，先看，再给你看一下吧。是吧？很公平的，我很公平。再给你找找，我再给你找找，啊，再找一下，看看啊。宝贝，你要不要坐在这边来？这边很宽敞。他太胖了，我很瘦了。你坐过来嘛。你是不是好姐妹？你都不跟我一块坐了？你以前都是跟我坐一起的。
你都要跟我坐一块的吗？那正面照，正面照，正面照。哎呦，我真的我傻了。正面照，我直接傻掉了。不好看吗？啊，不帅吗？挺帅的，就是没有人格魅力吗？挺帅的。啊？就是可能好棒哦。好棒吧？没有，他可能是抓拍的，然后没有拍到他。对对对，你看正面照，正面照啊，正面照，正面照，正面照。嗯。我被你酒应该醒了吧？正面照看到了没？嗯。可以了吗？再看一下。咋了？你评价一下嘛，用两个字来形容。挺好的，蟋蟀。蟋蟀是吧？那个蟋蟀，知道吗？拉稀的蟋是吧？那个会叫的蟋蟀。哦，蟋蟀是吧？哦哟。蟋蟀，我金哥，他其实年纪跟我差不多大，就也就差个三四十岁，啊，差不多大啊。我21，他50多，差不多。聊得挺开心的嘛，我感觉好像我都插不进话了。啊，你可以插，你可以插，你可以插嘴，你可以插嘴，插嘴吧，插嘴。可能我们性格比较合得来。啊，喂。喂。哎。你整几张人车合一的照片，那不行吗？人车合一没有啊？有人车合一，啊，人车合一那几张？有。你真喜欢这样的？有。赶紧整人车合一的，快点。人车合一啊！我帮你找几个。人车合一，好好嗯，拜拜啊！我真的要一个嘴巴子抽死你！这是人车合一吗？这不是人车合一是什么？这是不是车？这是不是人？我只是喜欢。你在说这车不是车吗？还是说你这个人不是人？我还不了解你。赶紧给我整那个好看的，帅的那种。很帅啊。嗯，帅的那种，帅的那种。这不够帅吗？换帅的。换帅的是吧？啊，这个先看一下吧。太上梁了。这个先看一下，来你看一下。好黑呀、啊！什么鬼？他是抢了小朋友的车。他这车挺帅的。车挺帅的，人车合一啊，兄弟们。啊，人车合一啊，这不是人车合一吗，兄弟们？这不是车吗？啊，要车有车，要人有人，是吧？对不对，兄弟们？要车有车，要人有人，那你还要干嘛嘛？你还要干嘛嘛？对不对？啥要啥有啥了已经？你要求这么多，真的是啊？对啊，给你找那么多，咋就没有你满意的呢？对吗？你要求这么多，你说你是不是心怀鬼胎了？嗯，哪里有？再来个比较怎么说呢？比较。传统一点的好吧。我是好姐妹，你有什么事情千万不能瞒着我啊！我当然不会瞒着你啊，我什么都告诉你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吗？当然。嗯。那必须。你发誓。我发四。你这是发二吧？发三。真是。那你发吧。不会瞒着你，不会骗你啊！我有什么肯定告诉你。你喜欢我吗？是不是好姐妹？我喜欢你，这种类型啊，这种类型啊，不是我。知道没有？我刚刚就手有点冷。你也知道啊？你知道姐妹在一起喜欢的都应该都是差不多的。对，因为你知道吗？两个人在一起的时间越长，你比如说，假如说啊、哦，我跟你在一起了，我俩会有夫妻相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俩经常在一起的话啊、大家就是。兴趣爱好也会被对方影响，你懂吗？喜欢的类型也会被对方影响，就好像你俩是吧？你俩闺蜜认识这么久，你们两个人的这个兴趣爱好也会被对方影响啊。他喜欢什么样，你也会喜欢什么样；你喜欢什么样，他也会喜欢什么样，对不对？慢慢的会雷同，对不对？你包括你们穿衣服的风格也差不多啊，是不是？你看你这个衣服啊，然后你这个衣服，你把这外套脱了，你看它里面这套跟他这个有没有没区别啊，兄弟们是吧？那你把这外套脱了吧，把这外套脱了，我看一下。看一下跟他这个有什么区别？你手干嘛呢？你手干嘛呢？我没干嘛，没干嘛，没干嘛。大气啥？对，你脱了吧，脱了吧，挺热的，在车上。真的热吗？对，因为我主要是想看一下你的里面这个衣服，我好喜欢的。你的狐狸尾巴又露出来了。没有。感谢大哥，大气，兄弟们，走一波大气，走一波牛逼，走一波感谢。啊，没脱了吧。这些衣服也放在对面吧。喷的什么香水啊？这么香？啊？你凑近一点闻呢？我不是那种人。你闻闻。哎哎哎！玩笑过了啊！我
可以这样子的，宝贝。哎呀，都是开玩笑啊。嗯。不要认真。都开玩笑的，主要是他身上那个香水我喜欢，你懂吗？你要身上你。你上次不是说我香水你也喜欢吗？所以我买了呀，对吧？然后现在又喜欢这个了，香水。对啊，我喜欢香水味而已啊，是吧？是吧？你身上喷的有好看、好闻的香水，我也会买啊，对不对？上次那不是买了吗？对不对？是吧？那就是什么味？迪奥的那个是吧？嗯，是的。是吧？你看，有那我不买了，不买了。那不是跟我上次的味道是一样的吗？不一样，你那个不是那个 Chanel 的吗？哦，过来，我坐过去一下，我坐过去一下。去哪？他要坐到我这边。坐到。那我跟你坐。啊？我跟他坐。为什么？我跟他坐啊。他要过来跟我坐啊。啊，我跟他坐，好不好？不要。啊？不要。你让我过去一下吧。不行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他过来很正常啊。干嘛？你今天是怎么了？你这是酒喝多了吗？太过分了，太过分了！我过去。宝贝，你以前不是这样子的，你今天到底是怎么了？你失恋什么的，我都在忍着你，你这样子太过分了吧？我怎么了？我都跟你说了，他是我男朋友，你为什么还跟我抢他呢？我没有跟你抢他。你现在做的这一切，我就觉得你是在抢他呀。我做什么了？我做了什么？第一，你刚刚上从洗手间出来，你就开始往这边坐，明明叫你往这边的，你非要的往那边。我想坐，我想坐这里啊。那就算了 ，OK。他现在想过来，你为什么不给他过来？嗯。那你想怎么样吧？要他还是要我？我都想要。我都跟你玩了这么多年了，对吧？你小子。当然要你啊。对，不要要我，我是个局外人。所以你别生气啊。那你不能老是这样子让我误会嘛，你误会我就会生气。那我。我是个局外人，兄弟们。开玩笑的啦。嗯。那玩笑归玩笑，你不要开太过了嘛。我其他事情很大气的，除了男朋友这件事情，你都知道我的了。下次不要这样子了，好不好？知道。我很难过的。不会啊。不要让我难过，好不好？不会。哎，不要摸了，再摸就秃头了。你最好啦。嗯。你家在哪？你今天住哪里？住你那个附近的那一栋房子吗？还是先去？先喝一点。都可以啊。不是应该说你要回家吗？你们要是不着急回家的话，可以去我家，就是我们家有很多酒，然后也有很多客房。好啊，好不好？你也可以睡啊。好啊，一起去喝呀。嗯，醉不归，好不好？行啊。没问题啊。等一下，我待会儿还要就是再给我的粉丝抽一波粉丝福利，抽完这个粉丝福利我们就回家，好不好？可以吗 ？OK 啊。可以吗？啊，你是生气了啊？他没有，是不是生气了？没有啊，我本来就你干嘛？那个没干嘛？没干嘛？你怎么了？没干嘛？我他手放哪里啊？他刚刚那个衣服上有个静电，电了我一下，好疼死我了。没有什么，你想多了。啊、想多了，他都。疼死了，那个刚刚那一下。那你要不要坐我这边来？啊，那个可以啊。坐过来，这里。嗯。坐过来。你在干嘛呢？没干嘛。我干嘛了？不要当我看不到，好吧？没干嘛。我知道你是想逗我是吧？你想逗我生气是吧？怎么可能？我怎么舍得逗你生气啊？我知道你是逗我的，我偏不生气。人家别人都说我小气，我闺蜜跟男朋友玩玩小游戏在那里说三的，别偷偷摸摸拉了出来拉好吗？拉着我们一起拉。好，也可以啊，也可以。你很幸福。不幸福，不幸福，一点都不幸福。你手在抓什么抓？我的天
哪，兄弟们走一波舞啊，走一波牛逼！感谢云哥续费一次帝皇，云哥，云哥要消费啊，云哥，兄弟们，兄弟们，云哥要消费，我们给云哥一波牌面，好吧，兄弟们，走一波舞啊，走一波，感谢云哥。好玩吗？不好玩，不好玩，我喝点这水，这水谁喝了？我喝。你喝了？你喝，不要浪费了嘛，不要浪费了嘛，就喝完一瓶再喝另外一瓶吧，对不对？真的要喝吗？我不喝，我喝这个，你帮我打开一下。主要是现在对吧，还是注意安全，快感冒了。就怕你说错话啊。不会的啦，我这么乖怎么会说错话，只要你不惹我。我不会说错话，但是你不要做错事哦。我啥也没干，对吧？开开小玩笑哈。对，我们就开开玩笑嘛，对不对？我看我脸是不是很烫啊？怎么了？好烫。好烫吗？是，我脸也很烫。我看一下，你好冰啊！你说外面冷到了？哪有？没有吗？我也很烫，我也喝多了。你喝酒了吗？你喝酒了？你开什么车？酒不醉人、人自醉吗？我被熏的。被熏了是吧？啊？对，被熏醉了，不行了。啊、不行了是吧？这么快，这么久不行了？啊？你还好吗？不是很好，不是很好，很烫。你再喝点水吧，再喝点水吧，好吧，好吧。多喝水。你要理解我，你要理解我，宝宝。照顾好你的闺蜜，就是打好这个关系。万一你哪天我们吵架了，她能起到一个在中间调和的作用，她能帮我说好话，你明白吗？这是我的，你要明白我的用心良苦啊。真的吗？真的。真的这么单纯的吗？真的，你懂吗？你想啊，万一我们哪天吵架了，是不是闹分手？他这个时候来一句，哎呀，其实秋秋挺好的，比你那些什么前男友好太多了。他只是这一个事情啊，什么你们有点误会而已，是不是？他起到这个样做一个作一个能起到这样一个作用的话，那多棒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你误会他了，你也误会我了，真的是。那我误会你们。你过分了，简直就。那我自罚一杯，我说错了。我跟你两个喝一杯，他自己喝一杯就好。啊，好，没问题啊。你干嘛老看他呀？我看两眼不行吗？看两眼其实还是可以。看两眼可以，三眼多了，我就怕你看对眼了，怎么办？来，会对眼？不可能啊！我跟他一点感觉都没有，你看。真的吗？对啊，你看我，那你有个眼屎，我帮你抠一下啊，是吧？一点感觉没有，那个眼屎。痣。痣吗？哎呀。眼睛真是痣吗？差不多了，太近了。我看不近，看不清楚啊。那个我帮你看看。这个痣早就有了呀。是吗？对啊，是痣。那不是眼屎吗？不是啊，别乱说话，开玩笑的。又在臭美了。是吗？谁啊？我看一下。你看一下，你自己照一下镜子啊。然后我们直播间的兄弟们也可以给你就打个招呼什么的。好看吗？你们觉得好看吗，兄弟们？我问你呢。啊，我。他们说什么，我就是什么意见啊？他们说什么，就是我说什么，他们代表着我的意见啊，兄弟们，你们说呢？兄弟们，你们说呢？要好的叫老婆啊？什么老婆啊？别乱说话好吧？叫谁老婆了？我想补个口红。你要补口红吗？你包包在这里。我头有点痛。兄弟们，你头怎么了？他们在跟你说老婆好，你要不要打个招呼啥的？